躺着躺着，突然来了个网友，给我带了这么多吃的，应该是凉拌的卤菜，非常多，这一大提，我一个人肯定吃不完。我等会儿问一下我的邻居他吃不吃，我们一起把它吃了。现在时间是上午10点，我等会儿要去推进我的主线了，因为我在网上谈好一个面包车了，有点远，那台车它在江苏我现在基本确定就是这台车了吧。我也跟那位车主基本上协商的差不多了，今天的话是要去确认一下需要什么手续，我得去那个二手车交易市场或者说车管所去咨询一下，然后需要什么手续才能办理异地的落户。江苏把那台车开回来得开1800公里，我的打算是趁着5·1高速免费，然后开1800公里的高速回来。但是我那个眼镜已经太模糊了，所以说今天要做的第2件事就是去买一副眼镜。今天就是这2件事，希望比较顺利吧。然后我再跟卖车的车主再多确认一下，不远千里跑到人生地不熟的地方去买车，心里面还是有点怵，有点紧张的。我拍过视频，你不介意的？我拍过我们吃的过的视频，我拍你。2大盒，非常多。落地飞石，这玩意儿也吃不完。有点多，你不要看到感觉只有2盒，感觉很多，你翻过来。这个也是5套吧？啊，太多了，你看不要看到只有2个，你手一拿就能感觉到它这个重量。会。菜单几率加15%，不晓得它具体是加分吗还是加啥子？这个是凉拌的豆干儿。但是最重要的原因还是这个车子过户，也就是说从我收到车到现在。我好像刷到过这个博主。我晓得。你晓得？我不晓得。你刷到的话，我就不晓得。车子到了，我刷到过。办理手续，结果这个车子就是它是2手摩托车嘛。找到师傅充好的。还很好吃。现在是上午10点，我不知道这个算是早餐还是午餐，所以说我一般在这个时间段吃饭的话，我都叫早午餐。好好检查哟。用导航来控制速度，所以发现的不及时。但是先不管它，心情确实有点紧张。总之先把这2件事先办了，再跟他那位车主多确认一下。现在出发，先去二手车过户的服务大厅问一下二手车过户需要的手续资料，然后再去眼镜店配一个眼镜。今天就办这2件事儿。这应该是在收割菜籽了，用的是机械收割机。这里有一个机动车检测站，不知道可不可以办理二手车过户。总之去看一看。在这边过户登记可不可以在这儿呢？这儿不得，不得行啊。在别家那边。别家才必有哈。哦，好，谢谢。登记服务站是在一个二手车市场里面。
咨询窗口。哎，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那个二手车过户需要哪些手续啊？私人过室哎，对，私人过室。登记证书、行驶证，然后现车主的身份证，然后还有那个车口。哦，就原车主就不需要过来。行，谢谢，好。我已经问好了。我看网上说需要原车主签什么东西之类的，好像都不需要，还是挺简单的流程。但是它这个过户费用有点贵，过户服务费要380。我忘了问需不需要那个交强险的原件了，我再去问一下。那他刚刚跟我说，应该跟我说了的，我等会儿翻一下视频吧，我懒得再回去了，有点不好意思。现在在这个美团上找家眼镜店，比较便宜的眼镜店。先过去问一下吧，先不买。这个叫什么？现在就去搞副眼镜。呼呼，到了，在9楼那个眼镜店找一找。可能是走那边上去，好隐蔽这个眼镜店。我直接给他打个电话问一下吧。是蝎子楼吗？哦，是，到了，好，拜拜。还有一个眼镜店，开在办公楼里面，总感觉有点不对。我还以为他是在那个商场里面，902。可以选那个最便宜那个不？可以。哦，就是那个79那个。可以的。啊。等一会儿吧，现在有顾客。这里视野还是挺好的。抢都可以哈。差别应该不大，17.7，差别不大哈。对，因为材料都是一样，因为这个面积大些，肯定会重一点点。只重0点几克，感觉哪个好看一些？感觉这个要戴着要更斯文。好看对于我来说一文不值，还是这个轻量化最重要。不用体检吧？用不用体检？什么体检？考驾照。哦，我驾照已经换了，已经换了。现在呢？很多的。对，现在好看吗？能看到。走着示范一下，这个是最主要的流程，最重要的，你要示范的，感受的。要是保修哈，它是有问题啊，可以保修的哈。好。到时候马上点个好评，点个5星好评。好。接近10年的这个眼镜，10年长了100多度，还是有点高的。一般来说，你不戴眼镜就容易长度数。我不喜欢戴眼镜，所以说已经是中度近视了，再长一点就是重度近视了。现在往回赶，现在时间已经下午5点过了。回来了，现在基本上快6点，5点40几。我有一个新的想法，关于我这个小窝棚的改造。下雨的话，雨水会落到这一块，然后就慢慢会淌进我这个窝棚里面。有一个想法是，帐篷、折叠床，这个天幕往这边，就移到这个最边缘的地方。这样下雨的话，雨水就有这个天幕挡着。窝棚改造计划1.0，
我要把这个天幕往那边移的话，现在就会出现一个问题，我这个拉绳，我这个绳子不够长。板房里面找到一根这种窗帘拉绳的，换上去。我现在这样改造之后，那个雨水就不会从这边淌进我这个窝棚里，因为这个地面是这边高，那边低，所以说以后再下雨的话，我这个窝棚就干干爽爽的。不过好像如果我这次顺利的话，好像也住不了几晚上这个窝棚了。希望顺利吧。今天邻居老哥请吃饭。外出的一些宿舍，我估计你美团都见得到。他只需要给送东。很好奇一件事，闪送的那个有一个成人的，他说的懂的借，不懂的就不要借，到底啥子意思？莫非是我想的那种不好的？不晓得，你我是骗子。哎，有点人了。在公园打的，公园上人，会啊，送不落的嘛。闪送。但是他又写一个7天内。感觉肉有点变味了。变了吗？我闻起都没变呐。我闻着有点变。